台风00刚刚在日本九州登陆。2025年的第12号台风00，已于2025年8月21日约下午5点，在日本九州的鹿儿岛县日置市附近登陆。中心气压约1600帕，最大风速约18米每秒，最大瞬时风速约米每秒。预测将在今天中午前后削弱为热带低气压。00直扑鹿儿岛，带来强风与暴雨，当地交通中断，居民紧急避险。九州沿海城市正经历暴风雨洗礼。日本天气新闻与气象协会今天凌晨1点45分公布，台风00于1点左右位于志布志市附近，向东缓慢移动。别担心，台风00路径偏东，台湾不受直接影响，但南海仍有低压系统发展，可能带来局部大雨。局部降雨虽有所减弱，但仍需对南部沿岸强降雨保持警惕。请持续关注官方气象信息，保护自己与家人安全。特别提醒日本九州观众注意强风豪雨，避免外出。台湾与东亚观众持续关注后续低压发展，关注灾害速递，第一时间掌握极端天气动态。小林每周一、周三、周五都会为您带来灾害3部曲，请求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任何一个视频。感激您的点赞支持，谢谢观看，我们下周再见。